逗比夫妻的日常。怎么又开始打呼噜了？在这儿，是不是因为没有整枕头？打呼噜。看这样。可以睡一个好觉了。Later. 什么情况？让不让人睡觉了？睡着了还这样？把鼻子给你塞上，看你还打呼噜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是不是因为枕头太低窝着脖子呢？媳妇儿，别睡了，你别睡了，你起来，你起来啊！你都让我睡不好，你还在这儿睡，你下去睡，你下去睡吧。你干什么？不是你干什么呀你？让你睡觉不好好睡。不是你大晚上的你想干什么？一直在那儿打呼噜打呼噜。往哪儿打呼噜了我？干啥呀你？爱睡不睡？大晚上的你想干什么呀你？你睡吧。